下午是阴天，咱们走进食堂看看下午小李要做什么菜。下午做啥饭呢？小李大盘鸡，这锅抻油，大盘鸡。俺天的是5万，上来多少？对，能下来3万也好。老刘愿意。老头，好，分散一下啊。再咸酱。大杯的啊，倒，没有人吧？直接倒，倒完，下来。吃2馍了都。10分钟啊，再等10分钟啊。4块钱的菜，2个白条，是不是？大盘鸡，来大盘鸡，你要几份？我3份也行。还不味儿，看你上。这个上中央电视台的。好了，再拌啊，拌个得。你给咱弄成红似的。你尝尝老乡红薯。我不吃啊！我不知道，我家种也有，种了10棵。红薯高啊！你有米这好。米这好。啊。哦。别。我要来让我吃。这个我也不知道。这连果不是鸡脖，我还有瓜的。我干豆腐儿。这个。
夜幕降临了，民工兄弟们三擦两脸的相聚在房间里，有的人在聊天，有的人在喝酒，也有人在用视频和家人聊天，向家人汇报一下工作呀，叙叙家常。人都是真的不容易啊，让他们也聊得开心，咱们就不打扰他们了。